案中传出孙鹏夫妻俩他们打算要卖房救子吗？这地点就在北投的这栋四楼透天厝，可以看到环境可以说是非常的清幽。不过你可以看到门外面有好多的信件都堆在这边，似乎已经很久没有人在这边出没。而我们刚刚呢也按了门铃，可是实际上并没有任何人应答，因为之前甚至传出说外佣有可能在这边呢会来顾家，不过现在完全没有人来应门。不过这一栋呢四楼透天厝，其实呢从内部的照片来看到有一个非常大的中岛厨房，而且阳台看出去就是一个视野非常开阔的停车场，甚至有客厅也非常大。这一栋呢他们开价8600万，尤其在租网上头呢有一个屋主孙先生无独有偶呢他们在内湖也开价4000多万的独栋房子也要来出售。不过呢孙鹏跟迪英他们也在今天发出了一个最新声明，希望外界可以给他们多一点隐私，多一点空间来处理孙安佐的事情。